博马呼呼，赛鸽咳嗽，呼吸道问题无法断根。歌药中的药虎刺肥精介绍，海翔竞技场上每1公里、每1分钟都考验着赛鸽的体能与健康。而当疾病悄然降临，正确的处置决定了选手鸽的最终成绩。抗生素药物可以立即有效地打击与因应赛鸽呼吸道、肠胃道问题。先前曾介绍的北里霉素受到了鸽友的好评回应，但是还是有北海比赛鸽友回报说，冬季有选手鸽咳嗽、呼吸道支气管问题，治疗多时还是无法断根，有没有其他的药物呢？因此，本集要介绍的是在鸽界被称为药虎的抗生素药物刺肥精。精彩影片开始前，请您先订阅赛鸽情报员频道，这是对我们最实际的支持与制作影片的动力，爱你哟。刺肥精这个产品，如果投用在无效，真的可以说药石罔效了。刺肥精并非一般保健品，它是动物用抗生素，主要用于治疗由呼吸道与肠道感染。换句话说，当鸽群出现细菌性感染症状时，就可以使用刺肥精。哪些情况可以使用刺肥精？赛鸽情报员为鸽友整理如下： 1. 明显的打喷嚏、流鼻水或眼鼻分泌物，呼吸急促，或飞行后体能低落回不来。 2. 腹泻、稀便、食欲下降或快速消瘦。 3. 精神差、羽毛无光泽、训练比赛、迟归速度慢。上述状况有可能就是细菌性呼吸道或肠道感染造成。北海春季不败的山中传奇，新代鸽射田静波，赛鸽生涯50年首度网拍。9月30号，赛鸽情报员严选网拍战登场，原配对博马鸽记录鸽侄子女分享，彪哥再送5大好礼。我们接着谈谈刺肥精的用法。根据专业药商硕腾表示，刺肥精应用于动物，原则上是每10公斤体重肌肉注射1cc，每次应间隔24小时，可依需求连续注射3至7天。在实际运用上，每只鸽子就是注射 0.1cc 刺肥精，或者1cc 配水1000cc 给鸽子饮用，理论上就能收获不错的疗效。如果连药虎刺肥精都对付不了，那只有2种可能：第一，这只鸽子没救了；第二，鸽友没有对症下药，滥用抗生素。农业部表示，不要滥用抗生素，应该寻求专业兽医师的建议，因为滥用抗生素可能会让鸽子产生抗药性。总结来说，刺肥精类药物在治疗特定细菌感染上有其角色与价值，但它不是万灵丹，也不是日常保健品。若鸽群出现久久无法医治的症状，建议请教专业兽医，确定病因与最合适的治疗方案。把正确的药用在正确的时间，才能真正守住健康，也守住比赛的机会。谢谢收看本集节目，也邀请您加入赛鸽情报员会员，欣赏多达接近100部的会员独家专属影片。现在加入 LINE 会员大优待，1年只要750元，也可以选择1年900元，加赠1只光明希望鸽眼放大眼镜。感恩努力。黄鹤2025年6月，赛鸽情报员受邀前往台湾 YouTube 总部，是台湾第一也是唯一的赛鸽媒体。在此感谢读者鸽友，赛鸽情报员 YouTube 频道成为传承5周赛鸽杂志的网络歌刊，订阅会员已经超过1万人，付费会员突破1000人，是赛鸽主流媒体也是广告效果最好的网络歌刊，并秉持严选精神，每个月至多仅举办1场网拍，甚至没有好歌宁可不卖。延续5周网拍战严选歌最赞的初衷，恳请读者歌友继续支持，感恩努力。你是否厌倦了网络上的片面之词？是否渴望获得真正专业、客观的赛鸽资讯？现在你的机会来了！赛鸽情报员 YouTube 频道作为唯一获得双料肯定的赛鸽媒体，不仅荣获 YouTube 开办会员频道奖励，更凭借专业的写作实力获得中研院教授肯定，是人气与专业不断努力进步的媒体。赛鸽情报员 YouTube 频道与你一起见证赛鸽的无限可能。
加入会员观看完整赛鸽情报杂志。各位歌友大家好，赛鸽情报员爷南就是一本网络的赛鸽杂志。现在开始，每个月只要付75元加入会员，就可以看到最丰富的影片单元，包括百济育种学、歌演学堂、病理学等专业文章。另外，赛鸽情报杂志更会特别收集整理南北海3季各大强好的比赛技巧，让歌友学习。这是最重点的，可以说是赛鸽输赢的学习门。怀念歌刊的歌友，那我以前所撰写的各大强豪专访，包括潘百传、黑金歌社、金立威国际歌社、王之毅、林木真、林木松、叶小金、卢义昌、林冠志等等经典文章，也会影音化做一个呈现，让歌友重温。一部影片从撰写脚本到拍摄后制，都要花很多时间跟金钱。赛鸽情报员的理念就是不计成本，有心到底，所以跟所有工作人员聊了起。每个月只要75元加入会员，就让你看到爽。当然您有能力，也可以用每个月100元成为铁粉支持我们，当做每个月请我们喝一瓶保利达，保证歌友您的鸽子一定会到达。真的啦，不会骗你的，保证划算。成为会员，您可以期待一下，未来有无数的好康等着你。一些老歌友不会用 YouTube 加入会员也没关系哦，直接打心动专线，我们转账1年优待750元。我们以后也会用来传这些会员独家专属影片给你哦。感恩，多啦。